气象风险公司彭启明博士报告时表示，新北发布陆地警报机会不高，但受台风环流影响，山区的雨量相对大，造成山坡地的含水量容易饱和。侯乙指示相关单位要加强坡地防灾，同时沿海地区海浪可能有7、8米高，要劝导民众不要到海边观浪及戏水，持续劝离钓客等靠近海边的民众，避免发生危险。相对的山区雨量还算是蛮多的。那目前看起来，连日降雨可能造成我们山坡地含水量会趋于饱和。那山坡地的含水量如果趋于饱和，也要请公务局、农委局跟各区公所务必要提高警觉，尤其对高风险易致灾的区域一定要进行巡查，避免坡地灾害的发生。所以强化坡地的防灾，变成在雨水量达到一定程度以后，各地区到高风险易致灾的地方，好好去巡查一下。我们及早一定来做好准备，因为风浪很大，尤其浪达6到7米高，那一定要求我们海域游客一定要劝离这些民众。那这段时间大家很辛苦，大概劝离了562人，我觉得还要积极的去做啊。因为有一些好像还没有准备的，有一些钓客会冒险去钓鱼的，或是戏水的，都严格禁止。所以希望我们各级的这个沿海海岸，在这段时间还是要辛苦一下。杜苏芮台风暴风圈接触台湾陆地，7级暴风圈半径扩大到300公里。侯乙表示，台风虽然没有对新北造成威胁，但雨量和海边的风浪仍然不可小觑。相关单位要强化山坡地防灾，同时宣导民众远离海边。记者赵世渊新北采访报道。